啦，对，敢拍，对。然后哲轩，你后面 bridge 后面那个不要换音色，好不好？你可以 cut off 吗？然后后面强的，就是不要用那个，不要那个 distance memory 的那个音色，就是你用直接的 pad 就好。好，下一首。我们可能要练稍微快一点哦。好，感谢。已经一半了。全能一直折。已经一半。对啊。再充满我。对对，已经一半。再说两分钟。速度。再充满我。C key 吗？对。OK。你可以给我个好一点的，好艰难的地方吗？可以，但是速度啦，速度，速度再给一次。一二两节歌词，两节，还是不要第二节？好，第二节还是第一节？唱第二节是？等一下。所以是通常都只唱第二节？因为他，我看他的歌曲两节都是中，两节其实都是唱中文，他没有唱台语的。哦，我懂了。好，第二节好不好？第二节，你是我神，没有耶和华那一段，这样懂吗？嗯。你是我神，来一支，不是，不是。把那个不需要的杠掉。其实我也跟这首歌不熟，所以好，没关系，那就是第二段。你是我神，来自我就是主歌，啊、然后耶稣我的耶稣我耶稣副歌这样子，大家懂吗？哦，歌手有懂哈 ？OK， 好，可以吗 ？OK，Let's、okay, go， 那就直接来吧。错是这样，没错。速度还是要跟哦。1, 2, 3, 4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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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, 2, 3, 4,
你是全能的基督。
歌再一次。
举手。就到一三四啊，还要再更快，一三六。一三六是吗？来一二五升到一三六啊。对，但也要荣耀他，能够荣耀他，好不好？不然等荣耀他的，不要这样。哒哒哒。愿他在教会中的荣耀，从今直到永远。再快吗？愿他在教会中的荣耀。结束，我们就多一个小节啊，就玉子哥那个啦。从今直到永远，爸爸，稍微渐慢的。